大家好，我是阿庆，今天要来分享一道我们到客家馆子都一定会点的姜丝炒大肠。那这道菜呢，阿庆今天会教大家加一个让这个大肠更好吃的秘密武器，跟着阿庆的脚步一起来制作这道客家经典料理吧。想要每天看到阿庆最新的料理影片吗？学做料理前订阅阿庆师 YouTube 频道就可以咯，按下左上角订阅。今天呢，我们的主角大肠呢，我已经卤好了。来，那我在卤这个大肠呢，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哈。我有加了姜片、跟米酒、水，还有一点点的盐，这一些下去煮这个大肠，让它第一可以软化，第二入味，第三去腥。那如果你想更了解，再麻烦你们到阿庆之前的影片《五斤肠旺前置处理》，以及怎么卤大肠的详细的方法。都在这个影片里面哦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把这个煮好的大肠能给它杀出来哈。我们给它切稍微斜刀，好像我这样子。那我会建议姜丝哈有两种可以用，第一种就是我们去菜市场，你可以买到嫩姜，它不会那么辛辣，然后它口感可以直接这样吃，非常棒。如果你买不到嫩姜，像今天我买的这个就南台亚这个中姜，就是老姜再大块一点，然后它介于嫩姜跟老姜的中间，我拢讲啊，就中姜，它的辣度适中，那口感纤维质也不会那么粗，可是它香气也很足够，厚度大概是保持在0.2公分左右哈。然后今天的秘密武器是什么呢？就是咱这个黄豆酱，那黄豆酱又有一个名字叫统称叫米豆酱，这种东西去哪里买？比较传统的菜市场、南北杂货行都一定有卖。那这个东西的做法，你拿来炒姜丝大肠也可以，卤沙巴鱼豆也可以，卤吧也可以加一些下去也可以。好，所以这个酱很万用，分享给大家。来，锅子加热之后，我们加入2大匙的油。来，我现在保持中火哈。这时候咱先把姜落来哈。这个姜啊，你要加的量，喜欢吃姜可以多一点。好，你可以像我这样。加姜先放落汤哈，稍微炒一下，然后我们刚刚切的这个蒜苗，白色，你有没有发现我白色跟绿色分开，前面的部分那先落去哈。好，我现在转大火喽哈。好，大概大火哈，我们炒个大概30秒就可以了。啊，这时候把咱的大肠加落。我们继续还是大火、哦，好，让这个大肠接触到锅子，把那个香气跟 Q 度炒出来。好，大概30秒，我们先关火一下，因为我们要来下调味料了。米豆酱哈、哦，又称黄豆酱，这样子大匙的2大匙，再来酱油，好、哦，我们带一点酱油让它它干美，可是不要太多，因为颜色会太深，1/2匙哈、哦、，OK。然后再来我们的主角哈、哦，调味主角白醋。白醋呢，我是加3大匙，再来米酒，我加1/2匙就好了哈，一点味道提香而已。然后再来我们的水，我水加入1大匙哈。好，二砂糖呢，我是加这个小匙的1匙，又一半哈。天然纤维粉1小匙，然后我们的盐1/3小匙，一点点就好了哈。那我们火开下去，直接大火了哈。正常我们在餐厅在做这一道菜的时候，温习杯啊，那关会温弄几下调味很快速，唰唰下去，然后赶快炒。那因为在家里，我会分享这样做法的、就是，我有妈妈哈，这样子在炒的时阵，爱过会过来调味，加去炒会大哈。来，那这些调料下去，我们要煮一下哈，大火给它煮一下。我们大火煮滚了之后，炒个30秒来。这时候，探小把咱的酸辣跟辣椒全部加下来，下去之后差不多拉15秒至20秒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这样就可以起锅了。快速的一道姜丝炒大肠已经完成喽。
这个大肠呢，如果我们像我今天用的是我们台湾新鲜猪肉的猪大肠，那等来洗好清洗，啊个撒沙嘞，撒好嫩，炒出来颜色就会像我今天这样子。那今天姜丝也我们自己切，加了黄豆酱的香气，它那个酸中带有一点那种沉香，非常的棒。那来吃这大肠，啊、哦，配这个姜丝酸辣。我觉得我今天的大肠卤得很成功。如果说今天你有喜欢阿庆影片的朋友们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